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呢，我们在西岸手雷会为大家介绍一支新的手枪，Shadow。这支手枪呢是非常受我们华人朋友欢迎的。原因我慢慢给大家讲一下。我们拿起一支枪呢，当然了，这支枪是带着扳机锁的。我们首先要把这几个号码转动到你设计好的号码，然后呢，把它解锁开，按这个按钮。这支枪呢，我们可以跟 Glock 比较一下，它的大小呢差不多，可以看一下。但是这支枪非常的重，这支枪大概有1公斤 ，Glock 680克，很轻。它的基座是塑胶的，这支枪的基座呢是金属铝合金的，它呢很重，很重的效果就是结果就是它很稳。我刚才讲到，中国朋友们非常喜欢它，为什么呢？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支枪的枪柄，它的枪柄我们叫做人体工程设计，它比 Glock 要好很多。Glock 的枪柄呢很方很大，很多朋友呢不太喜欢 Glock 的枪柄，觉得握在手里面很硌手。而 Shadow 这支枪呢，它的枪柄设计呢非常符合人体的工学，我给大家握一下，待会儿我可以看一下。握在手里边非常的舒服，非常的舒服。而且呢，它呢，因为是全金属设计，设计的时候呢，它在手里边会非常的稳。Glock 呢，设计的时候需要技巧，如果你掌握不好技巧的话呢，你会觉得这支枪在手里很晃。而 Shadow 呢，因为它本身就是金属设计，你握住它的时候就必须要用力，所以说呢，这枪设计很稳。而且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它这个枪在滑套上面呢有很多滑槽，它的这个前面这个瞄准点是个光纤瞄准点，你通过缺口和前准星瞄准靶心的时候呢就非常容易。这支枪是纯为比赛设计的枪，而且呢它呢也是9毫米子弹，它的后坐力要小于0.45口径的。很多朋友说，哎，这支枪还有什么跟格老库不同？它有一个手动保险。当你把这个保险推上去，你看不到红色的时候是安全的，你扣动扳机是扣不动的。当你把这个手动保险放下来，看到了红色，这说明它是可以开火了。这也是一支单双动手枪，它是有击锤的。相比于 Glock Shadow 呢，它的价位呢稍微贵一点，它的价格是1359块钱，Glock 呢五代的 Glock 17才920块钱。但是呢它非常非常适合于那些想提高自己射击成绩的朋友，它精准度要高于 Glock。 希望朋友们呢到店里来实际体验一下，找到一支适合自己的手枪。安全射击，射击安全。这里边我们再次感谢西岸手雷会给我们提供拍摄的场地和枪械，谢谢大家，各位朋友。